高小耿，快救我，救我啊！好疼！臭野人，快走开，快走开！小子，你居然敢揍我！兄弟们上，这是我们的晚餐，一个一个来。哎呀，别过来，你别过来，有话好好说。啊，好疼，快溜快溜！嘿，我把火把加了，躲在黑暗，他应该就发现不了我啦。啊，好疼，你们别围殴我。咦，好大的惨叫声！哦，忘了小梅子。喂，小梅子，你赶紧把怪物引过来，我们一起揍他。我的晚餐，别跑别跑。我打。喂，停手，江湖规矩单挑啊。单挑没问题，小梅子你一下我一下， OK， 搞定。哇，有吃的啦。喂，笨草梗，干嘛抢我吃的？嘿，给你，这肘子可难吃的。你以为我想吃啊？还不是太饿了，说什么不忍生存，现在连吃的都没有。啊，谁又打我？天哪，又有野怪呀，快跑快跑。又狗带了，这大晚上的太危险了，赶紧挖个地洞躲一躲。啊，我兄弟呢？你们还挖大坑，该不会是……哈哈，干得漂亮，这下你们两个都是我的晚餐了。什么晚餐啊，晚餐啊，小妹子快点使劲揍他。搞定，这下总算可以安心的在地洞度过黑夜了。呵呵，笨小梗，都怪你带我玩这个这么穷的生存，我现在都快饿死了。哼，还说自己是生存大神，我出去找吃的，你好好在这里待着。说实在也真是奇怪呀，溜达了一圈一只动物都没有发现呢。再这样下去，我和小妹子真的要饿死在这个富人生存里。哎，前面怎么这么多便便呢？难道有小猪在这里溜达过？哇哦，是小猪，是小猪，小伙伴看到没，这里有一只超小超小的猪，怪物都看不见了，原来是变小了。哎，这边的小鸡也变得超小耶，正好我身上有小麦种子，合成饲料，把小鸡慢慢的引回山洞。来吧小鸡，跟我回家吧，我会把你养大，然后你生蛋，我和小妹子就不用挨饿了。喂，小妹子，你看看我带了什么回来。什么？哪有东西啊？你是不是饿出幻觉了？你再仔细看看底下白色的东西。啊，什么啊？哇塞，是小鸡，是小鸡，今晚的晚餐有着落了。我打。喂，臭妹子别打了，等我带多一只回来，让他们繁殖生蛋，我们就有持续的食物吃了。我不管，我现在可饿了，先吃饱再说。嗯，真好吃。哎呀，肚子好疼好疼，这鸡腿油。喂，臭妹子，你怎么呢？怎么呢？快醒醒，快醒醒啊！这里到底怎么了？为什么小鸡会变异？壮士怪无缘无故浮现地面？哼，我一定要查明原因，